哭了，他哭了。杀妻大吉，祝各位24岁生日快乐！你挡住我们了，挡住我们镜头，前面的人挡住我们的镜头了。我的每一步成长和进步，然后我会
认真的拍好每一个作品来回馈你们。然后我也希望所有的钻石可以相信我，然后支持我的选择和决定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